来吧，小伙伴们，今天是五一长假的第一天，今天又来海边赶海了。发现螃蟹一只，哎，拿捏它。抓螃蟹是有技巧的哈，一定要抓螃蟹的屁股，不要抓它的前边。礁石缝里发现一只海螺啊，这种海螺通常的话会吸得比较紧。哎，下来了，收。看前面发现2个大长腿，没猜错的话，这应该是一只大八爪。收了。春天这个季节的海星挺肥的，这个个头还不小，收了。前面发现一只大海螺，我的天哪！哎，不对哟，这怎么还长着腿？屏幕前的小伙伴有没有认识这种海螺的？有认识的，咱们评论区讨论一下，这是什么海螺？居然长着腿！这种皮皮虾抓的时候一定要小心一点，它会弹人啊！今天没戴手套，这个皮皮虾呀不好抓，放了吧。这种蝙蝠鱼通常会生长在深海里，今天好奇怪，在岸边居然捡到了一只，估计是游到岸边来产卵的。听说它会笑，也不知道真的假的，示范一下。哟，会吐口水，嘿，哎呦，